老婆，我爱你。再来呢，我想要跟我老公说谢谢，这几年来那么疼我们一家人。哎呦，请给他一个掌声。I walk this road, it takes me home with skies are blue.掌声，热烈掌声，欢迎大豆，欢迎大 team。 有你们来我非常开心，因为我的 开心是你们带给我的，我再次谢谢你们。希望今天的派对除了要尽情欢乐，也希望把我们的爱散播出去，然后祝福大家跟自己相爱的人携手共度风雨，甜蜜相守一生。谢谢。然后呢，这五年下来觉得这一段婚姻最开心的一刻是什么样的时刻？最开心是我们两个头非常的融合，大家都很尊重对方了。是啊。Yeah!